请教个问题。就是这个持戒，持戒在这个修正的这个路上是不是必须的？然后呢，需要做什么准备？然后假如是犯戒，这个怎么办？佛制戒，佛制了很多戒律，但对人类来说，就是刚开始修学，尤其很散乱、七情六欲、习气欲望很重的众生来说，如果真的想在一生之中证得果位的话，持戒是蛮重要的。因为如果它虽然是种形式，但是我们先从形式上的持戒来得到，最后达到摄心，让心往下停下来。如果你行为上都做不到的话，你要想让心停下来是很困难的，除非这个人真的是层次太高了，一般都就像现在末法基本上都是再来人才能达到这个境界。基本上他上一世可能修到登十地、八地、十地、九地、十地，然后呢这一世还没迷失，或者是再来就成道了。否则你要是想你不起妄想，你没有形式上的，如果在今生一生就用这一生来证果位的话，是真的是蛮重要的。它是一个工具，戒律是个工具。一直戒律你管住自己，我们管不住自己的心，但是我们能管住自己的身体。但是当你把你的身体管住的时候，慢慢你的心就收回来，就看住我们自己。那当然说其他宗教有其他门派，比如密宗啊或者什么，有上师有果位上师在灌顶，或者那有密戒，那是另当别论。但汉传就是说菩萨戒啊，有些在家人有基本的五戒啊，杀盗淫妄戒，杀盗淫妄酒嘛，这些还是蛮重要的。那个受戒还是很有意义的。最主要是你心里就正确的去看待戒律，不是说谁说我说戒杀盗淫妄酒你就真戒了，是吧？我说戒杀，你可能说我没杀人，我也没杀的动物，我吃素啊。我说是最后通过形式上的杀，最后到心里边的偷心那种杀，我们嗔恨心、嫉妒心、报复心，这些都是杀心啊！嗔恨不停，你怎么能停下杀心的妄想呢？你恨的时候，恨的真的恨不得他死掉，是吧？杀气腾腾的。所以从外在的形式，最后摄心的是摄心的，最后心要成佛的，心要再做，我们的心才是如来啊，心就是佛，是吧？这是个幻象啊！你这个幻象持戒能够帮助我们正生正义，这也能够帮助我们摄心。大菩萨摄心为戒，但是这个摄怎么能把它收摄回来？法华经里边，释迦牟尼佛要建个涅槃佛嘛，多宝佛嘛，在他的塔里边，他是涅槃了嘛，叫涅槃佛。所有的弟子都说他有个深重大愿佛，你要是如果是说他的这些弟子佛弟子想借我这个多宝如来，那么需要释迦牟尼佛把他的所有化身收回来，那叫摄心，全部回到一心，全部把他的化身招回来。所以你要见自己本来面目，你要把化身招回来，要把心收回来，不再造梦。但这个不再造梦很难，对我们放纵自己随心所欲的人类来说，需要时间，需要戒律。所以一宗佛出世制了戒律，制戒啊，他不是随便去制戒的，那是一宗佛啊，他法力无边，无所不能啊。他为什么给他的弟子弄了那么多平平障障的，让弟子们更好像不学佛还不苦，戒律也挺辛苦的，是不是？好像有一种你把自己管起来了嘛，这也不能干，那也不能干，是不是？这也不能做，那也不能做。那个佛都法力无边，你不能更宽容点，是吧？给众生灌个顶啊，给摸头，让他赶紧成佛了吗？达不到，众生的执着分别放不下，他的妄想都回不来，是不是？大菩萨摄心，你摄不回来，收摄不回来啊。所以要把摄心啊，你的每个念头散乱的念头都是化身啊，你收不回来啊。你能量永远不居住，所以得不了定啊。持戒可以很快得定，就是身口意，我们的气脉都不中正啊。为什么不中正？不是你坐在这儿，是你的随心所欲，是你的散乱，是你的造梦的心，东一下西一下的。你不能正身口意不清净，不能正身正言正义啊。那佛在世的时候，佛
佛陀，他是老师嘛，他看着弟子们的心啊，他不是看你的身体你有戒律，很多弟子都受戒了嘛，他当年他的弟子都受戒，那每个弟子遵守戒律就行了。那释迦牟尼他看的是你的心性上的执着，所以他不断的说经典解决你执着的问题，是不是？佛陀涅槃的时候呢，才说有去问他说是他的弟子问他说你死了谁做我们的导师啊？以戒为师啊。为什么以戒为师？难道我们持戒就能成佛吗？不是，是戒看着我们，戒能持，就像一个老师坐在旁边去看住你，就像你持戒，就像老师还在这儿，因为你分别执着那些戒定呢，佛经里边都有了，我已经说完了，所以释迦牟尼佛讲完法华经，讲完这些，他把经典已经讲完了，就说他留下已经没有用了，没有意义了，他把所有的最高的戒律全说完了，在这个世界，他就可以在其他世界度众生了，所以他涅槃走了。剩下的就戒地已经都放在这儿了，就像饮病与药啊，药已经说我给你们放在这儿，吃不吃看你了。那剩下的就是你只要持戒，就是管住你啊自己的心啊，管住自己的身心，然后吃我这些药，你就能好，你就能成道。这就是释迦牟尼佛的一代教法，一代实教啊。摄心为戒，大菩萨。否则我们说连正生正义都达不到。戒甚至是这个是就是说止恶止恶，持戒可以止恶。是不是菩萨戒的戒体受保护啊？身口意的清净，身口意的清净，还有一颗凡心向道之心不受影响，才是戒体。不是你坐在那儿，我给你念个菩萨戒，你就戒体得了戒体。清净的身心啊，就是很多阿罗汉当年受戒的时候，他身边有正果的阿罗汉在那做保证啊，就是比如说他受戒，他在中间，然后四面坐着正果的阿罗汉说，我给你作证，你今天受戒了，我们就是跟着你啊，就是甚至未来出行啊做什么，我都在你旁边跟着你陪伴你，怕你破戒啊，都看着，因为有时候一个人的自制力是有限的，所以你看佛弟子都是2个人出行的，一般出去都有互相监督的作用啊，是不是？怕破戒嘛。但是他在第一次释迦牟尼佛当年制戒的时候，因为佛陀的正量非常高了，他是圆满的佛嘛，就圆正佛果嘛，那身边再加上阿罗汉弟子都在正量里边的，那在这样一个场很严重、很严肃的这样一个受戒的话，那个弟子说：“我忏悔生生世世无明，我现在我要成就无上正等觉，我要修行了，我出家我能吃，不杀不盗不淫，不妄语，不饮酒，我能吃这些，大家来为我做这个。”其实他在接受这个佛陀，他的受戒的这个过程中，你知道他的身心在净化，人家那是一种特定的场，而且给他受戒的那些人都戒律很精严，有时候如果给你受戒的老师，包括那些身边的给你监督你的那几个人都不持戒，你是得不了戒体的，我告诉你，就很难所以大菩萨的行径，还有就是梵行啊，就是你内心的那种梵行、清净行啊，以佛子行啊、菩萨行啊，这些都是你在这个世界以什么样的角度在这个世界上生活，是以菩萨的角度、菩萨道的角度，还是佛子的角度？这就我一直说，你是佛子，你不能要像世俗人那样看问题的。佛子行、梵行，这都是梵行啊，就是出世的心。就是出世，不是说你真的有个世界可出，是吧？是你按照释迦牟尼佛的教诲在做事做人，叫梵心啊。有梵心的人，其实算真出家，才算真的就是最后有的人是弃心，有的人是弃头发出家。弃了头发不代表你立了梵心，弃了头发不代表你放下了七情六欲。弃了头发不代表你放下了分别执着，但有的人弃了头发是停下了妄想的心，我准备开始修行了，开始了我的修行之路，我抛弃这个。他剃了头发表示自己很有力量，我放下了这个世界的一切名利情，我要开始走我的成道之旅、修行之旅，这是也可以。如果只是为了逃避人生、逃避生活，
逃避在这个世界夜市出家，那有什么意义，是吧？你就是逃了嘛，是吧？你还不尽责任，是吧？人家说成道之路是大丈夫行，你都逃了，那怎么是大丈夫？